Integrity, amanah, bersih, cekal. Tanggung jawab satu Malaysia. Pesanan ini dibawakan oleh Institut Integriti Malaysia.请闭上眼睛3秒钟，深呼吸，问一问自己的内心，有多久你宁静下来了？大家是不是都有这种感觉？心实在太累了，因压力积压太久，无法让自己好好呼吸，无法拥有一刻宁静的心灵。压力是生活重担和烦恼的附送品。倘若您的心越感压力，宁静就会越远离你。而卸下一身疲惫、忙碌和压力的秘诀，尽在禅修中。禅修是意指心灵的培育，就是把心灵中的良好状态培育出来，让心灵好好进化，从烦恼压力中得到解脱。克切拉禅修林讲法师谢松平表示，心不平静，去到哪儿都会有烦恼，烦恼就会牵着压力与你会面。我们的心灵，我们所接触的每样的事物都会影响到我们的心灵，所以，但是往往我们的心灵，我们没有去探讨它，因为我们在我们的现实生活中，因为太忙碌了。所以我们都因为了忙碌而没有去仔细去看我们的内心所需要的，然后我们要怎样去安置我们内心的那种宁静在那里，然后从怎样去找到那个平衡点。所以在我们的生活，如果我们找不到那种平衡点，不管他身在那里处在那里，他的心灵永远不会宁静。所以禅修是一个管道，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环节，让你的内心静下来，然后观察你内心所需要的，然后寻找那一片内心的宁静。要让内心沉淀安静下来，就必须找寻其烦恼和压力的源头。而这问题的根本，谢松平认为，往往是自己内心的不醒觉而造成的。而禅修就是一种自我反省的过程。这也是可以达到一种所谓的禅修的过程。所以在这个过程之中呢，你可以借此探讨每一个事物、每一个细节，它的缘由是从何而来。比如你很生气，什么事情使你到很生气？什么东西会使你感到很紧张、很彷徨？然后你再深入的去观察，通过这些观察里面呢，你慢慢的可以看到整个事源的这个由来是怎样发生的。这也是一种所谓的禅修的一种方法来的。呼吸是人类最基本的动作，可是很多人因生活节奏太忙碌，而忘了如何好好的一呼一吸。在禅修中，呼吸是很重要的一环，呼吸的深浅是禅修的成功与否的关键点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为了集中精神，你需要靠你的呼吸，就是说你把你的呼吸呢集中在你的鼻尖，所以一呼一吸，一呼一吸，就是从观察你的这个呼吸的这个程序之下呢，慢慢的引导你的心境呢，沉淀下来，然后你就是慢慢的进入这个禅修的状况。你不要说我就是吸的太多，等下你呼的又太快也不行，就是上气不接下去也不行。所以最重要是要自然。你想想，我们就是每次在做东西的时候，就算呼吸呢都没有呼吸好，就是太急躁了。所以不要说吸一口气都没有达到，就是在我们的肺已经呼出来了。所以这样的步骤呢是很紧张的，是我们没有办法，就是调和我们内心。
无论是坐禅还是行禅，每一刻呼气和每一刻吸气，都是在调和我们的呼吸，从而达到身心的放松，使紧绷的心情可以平静下来。在目前我们的禅修营呢，我们进行的只有2种，一个是就是靠打坐的呼吸法，另外一个就是行禅。在一边走路的时候，然后我们也是注重在我们的呼吸法，然后达到专注在我们的每一步，还有每一个呼吸，达到我们的心灵的平衡。禅修打坐的方法有很多，有的要求姿势严格，然而他表示，打坐的姿势不能太过严格，也不可以太过于懒散，要以端身正坐、身心放松为主。坐姿通常呢，我们都是最重要的是你臀部呢，你坐的时候要稍微垫高一些，然后你的上颚呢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就是要顶上，然后为了防止这个口水，还有你也整个人呢，你的背肌呢就是坐正，然后你也可以比较容易集中精神。如果你太松散的话呢，反而觉得太过懒散，然后再只是放松自己，然后在还没有达到就是进入禅定，可能你已经睡着了，所以太过松散的姿势也不可以。谢松平指出，只要懂得禅修呼吸法的秘诀，即使是在家里也可以进行禅修，只要环境让你感觉舒适，可以让你身心放松，就可以好好的进行禅修。这些都是要互相的配合，所谓的呼吸法啊，通过打坐啊、呼吸法啊，这些都是一种技巧，在你进入禅修所具备的一些条件，你所需要的。然后最重要的是你要放松，然后你怎样去放松你自己呢？就是说要慢慢的从你的身体啊，你要有固定的这个坐姿啊，比较轻松的坐姿，然后最重要也是要有舒适的环境，比较清静的情况之下，你才可以让你的心灵沉淀下来。温婉如因接触禅修后，内心变得祥和清静，同时还舒缓了内心的压力，而且还对生活有了更丰富、更深刻的体察。在学习禅修之前，其实原则上我脾气是非常暴躁的，我是一个非常暴躁的人，然后很负面的。很负面，然后对很多东西都非常的不满，然后而且有很高的那种期望，会有这样的一个模式。这样，如果这个方法不好，那为什么那么多人去做？那为什么每个人都说很好？这样做的人为什么都说很好？那因为这样子，我就开始去做以后，我开始发现到说，其实我蛮紧绷的。我的心很紧绷，我的身也很紧绷，因为我的心紧绷，所以我的身就很紧绷。那种关系你开始看到，然后慢慢就觉得说，你就慢慢去观察到，其实你有很多模式啊等等，这样你就慢慢去改，然后慢慢学会说怎么放松自己的身体、心理，慢慢去学放松，然后慢慢的人就越来越有耐性，比较有耐性，然后比较有耐性，然后也比较放慢脚步，不要放慢脚步，然后每一次做东西的时候，可能就会比以前有多一点觉知的能力。生活的不如意与压力，常使人乌烟瘴气，都忘了让心灵好好休息，何不禅修一番，再度重新出发？前线视窗采访报道。